新车提回家第一件事不是贴车衣，也不是装汽车脚垫贴玻璃膜，而是赶紧安一对空调出风口保护罩。我们来到后排看一下，我们主副驾驶下面的出风口啊，就这么直接裸露在外，没有任何的防护。一旦有小石子或者杂物掉进去，里面都是弯弯曲曲的通道，那就很难拿出来。拿不出来的话，一响不就来了。有时候后排小朋友吃的小零食掉进去，还会造成空调出风口发臭。所以为了防止这样的事情发生，赶紧给自己安排一对出风口保护罩。它这个是原车数据开模的，形状大小设计的刚刚好，所以咱们只需对准扣上去即可，这样就不怕出现异味异响了。有需要的车友们趁早安排上吧。